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来看一下这个范例。他说，氢气跟一氧化氮气体反应生成氮气跟水蒸气，为一个不可逆的反应。那此反应的氢气跟一氧化氮初始的分压分别为300毫米汞柱跟100毫米汞柱。那反应速率测量的结果发现，初始速率为一氧化氮反应掉一半，哈，也就是说剩下，反应掉50毫米汞柱时速率的 4.8 倍。那下列哪一个反应速率定律是最吻合这个的观察？好，那我们首先先把它的反应式先写出来。他说，氢气加一氧化氮气体反应生成氮气加水蒸气，好，它是不可逆的反应。好，我们检查一下这个反应式有没有平衡。好，那刚好都有，那系数都刚好是一。啊，抱歉，这边是因为这边有氮有两个所以这边应该是二才对。好，更正一下。那这边两个氮的话，这边两个氧，所以这边应该是二。好，四个氢，这边是二。好，这样就完成平衡。然后，所以反应式写出来一定要记得要平衡对。好，再来，氢气跟一氧化氮初始的分压。好，所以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是300毫米汞柱，这个是100毫米汞柱。好，那最后反应掉50的时候，好，反应掉一半，就是反应掉50毫米汞柱的时候，那这个反应掉50，那同样的，因为它系数是1:1，所以这个也是反应掉50。好，所以最后的总状况，因为这里反应掉50，那系数是它的一半而已，所以这里会增加25，那系数跟它一样，所以这个是增加50。好，所以最后总结果是250，这是50，这25，这个是50。好，所以我们如果设一开始它的反应速率为 k 乘上氢气压力的 x 次方乘上一氧化氮气体压力的 y 次方，好，那就会等于 k 乘上，这是初状况的300的 x 次方乘上100的 y 次方。好，那反应掉一半的时候，好，也就是一氧化氮反应掉一半的时候，会等于 k 乘上，那反应系统它的 k 值是不变的。那这时候氢气的压力就变成250的 x 次方，那乘上50的 y 次方。好，那他说一开始的初始的速率为反应速率是压力剩下一半时的 4.8 倍。好，也就是说这个式子去除以这个式子会等于 4.8。 好，在这边再写一次，就是 k 乘上 300x 次方乘上100的 y 次方去除以 k 乘上250的 s 次方再乘上50的 y 次方，会等于 4.8。 好，那 k 值一样消掉。好，那这边整理一下，250分之300就是5分之6的 x 次方，那乘上2的 y 次方会等于 4.8。 那我们知道5分之6就是 1.2 的 x 次方乘上2的 y 次方会等于 4.8。 好，那去观察一下这个式子， x 可以等于 1，y 等于2的时候恰好符合 1.2 的1次方乘上2的2次方， 1.2 乘以4等于 4.8。 好，所以这样子是 OK 的。好，同学们要小心哦，这里不是2哦，这是次方哦，不要说1.2乘以2乘以2等于 4.8， 这样不对。好，那
所以得到 s 等于 1，y 等于2。好，所以这个速率定律是应该是 r 等于 k 乘上氢气压力的一次方乘上一氧化氮气体压力的二次方。好，所以答案选择的是 A 选项。好，一次方跟二次方。好，这一题就到这边。